叫艾琳，来自俄罗斯，是安徽农业大学的留学生。出于对茶的热爱，我选择了到中国安徽来学习。在这里，不但有优质的茶叶，还有适合泡茶的好水。正是这些元素的结合，让冲泡出一杯好茶有了可能。我们现在是六安市这个河西污水处理厂，污水的处理能力啊，大概能达到6万吨。我们可以走近看一下。好。艾琳跟你说，我们刚刚看到只是我们那个污水处理的最前端，其实我们后面还有很多工序。我们这个厂里面所有的仪器仪表，都能在我们这个中控室这个画面上都能看到。你猜猜我们这么大厂，运营需要多少人来进行管理？这么大的，我觉得100多吗？要不了，只需要5个人就可以了。哇，那么少！我们到出水口再去看一看，好吧？好。看一下这个水质，照我们刚刚进水口的，是不是有很大的改善？提升了很多。是的。这个也就是我们建设我们工程这个意义所在。有意思。在中国，我们经常会听到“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”的说法。通过这2天在陆安的观察感受，也让我对中国人的环保理念有了更深的认识。